今天的风真的很大啊，大风刮的我汽车开起来都觉得被顶着一样，风速当然是相当的厉害。想起昨天我们是在上到天上也能给你重重的砸下来，而这样的妖风怪风在上海中心也得到了一个应验，上海中心大楼居然随着这么大的风晃动起来，而当然晃动幅度不是我们肉眼可见。但是在上海中心内部有一个摇摆器，这个摇摆器是定海神针，是让上海中心不会大幅度摇摆的一个设备，一个阻尼设备。这个东西晃动起来了啊，真的动起来的时候呢，确实让人心安了，心稳了，大楼不会出大问题，大风之下，大楼还是安然无恙。